哇哦，今天来自我们的 K Beauty， 等同于讲说来自韩国的保养品哦。是的，不要错过哦，让你有美美的肌肤。有的是 Wow Shop 韩国秋冬的必备，有 Dermabee 的 Sarah Andy 修复乳液，强下的这个滋养以及是抗干抗皱。是的，而且它通过了专利的保湿测试，可以修复肌肤屏障哦。所以肌肤有很痒啦，或者是泛红的话呢，都可以呢来使用它。是绝对是可以抗敏感的，而且能够改善干燥引起的瘙痒。敏感的肌肤呢，适合使用哦。它是韩国药品安全局的认证，有效改善了这个瘙痒，而且呢低敏感配方，有效于呢舒缓以及保湿滋润肌肤。是的，它拥有的是 Duoguard 7，还有呢 Serapetol Some 的一个活性成分，可以温和护理我们的死皮细胞，以及帮助活性成分呢快速以及深入吸收到我们的肌肤里头。今天的 K Beauty 千万不要错过了。天天精彩，天天哇！大家好，我是佳琪。大家好，我是 Victoria 柯明。很多时候我们讲说哈，人到了一个年龄的时候呢，尤其是女生，我们会发现讲说我们的肌肤是越来越干燥的，不只限于呢我们的这个脸上的肌肤，而是全身的肌肤呢都会越来越痒，然后越来越干，甚至是呢可能他50多岁。甚至是呢，可能你讲说哈，这个50多岁过后啦，你经常都会发现讲说，这个呢指甲的边缘呢可能会越来越干，对不对？甚至是呢会干燥到呢皮肤的这个死皮呢一块一块的脱落。哎呦，这个时候呢，你就会用手这样子去抓到呢越来越有那种伤痕的感觉。或者是呢，皮肤会出现这种泛红的一个情况啦，在你的颈项啦，或者是这个脚的部分呢，越来越干燥。而且呢，用普通的这个 lotion 哈，很多时候是没有太大效果的，对不对？因为呢，一下子过后呢，你会发现讲说呢，那个很痒就回来了。对，很多人会因为这样子哈，就晚上呢根本就是睡不着觉，真的一直在抓，对不对？对呀，特别是我觉得说，随着年龄的增长啊，很多人呢都会有面临这个所谓皮肤干啊敏感问题，特别是我们在那个冷气房下、大太阳底下，你皮肤非常干燥，要怎么样非常有效的解决这个问题呢？是的，所以今天我们就带来这个 Dermabee 是从韩国带来，我告诉大家，这个是秋冬必备，而且是在我们炎热夏天必备的这个套组呢。它是有这个呢，我们有是洗身体的给你哈，我们有是 body wash 以及是我们的这个 lotion， 也是乳液也要给你啊。同时这2罐呢，我告诉你哦，真的是对于各种肌肤都非常的合适。我们买2送你带多2瓶呢，只需要139令吉而已哦。139令吉哈，今天带给大家呢，就是我们身体的乳液。有2瓶400 ml， 等同于讲说已经是1大罐了哈，差不多接近了1litre，再送给你2支我们的沐浴乳。同样也是有保湿的效果的沐浴乳，所以你掺在一起用哈，身体就不会这么的干燥。洗完了之后呢，用我们的这个 cream wash， 再擦上我们的 lotion 的话呢，身体呢就会有非常滋润的感觉。最重要的是什么呢？我们的包括讲说身体乳，还有我们的沐浴乳里头呢，都有这些保湿的成分。包括讲说呢，今天我们有维生素 B5， 维生素 B5 呢，最重要就是帮助我们皮肤呢湿润，还有光滑，以及改善皮肤的屏障。还有呢，精神酰胺，我们的乳木果油 shea butter， 再来呢，也有我们的这个葡萄籽油，通通都是保持我们主要的这一个保湿的一个部分。再来，我们的 Sarah Andy 呢 ，Dermabee 呢，最重要，当然呢，因为我们皮肤太干燥嘛，所以呢，一定要有这个保湿的一个部分。你看到了吗？我们的保湿的部分呢，在4个星期之后呢，可以改善48%那么多。哇！而且呢，你每次抓，你皮肤一定是受伤的。所以呢，这个产品可以修复我们的肌肤屏障，已经是得到了韩国药品认证局的一个认证。还有，它可以最重要的就是这个哦，帮助你缓解我们的一个瘙痒。你的这个瘙痒的情况呢，在4个礼拜过后就可以改善45%那么多。所以呢，它是综合了3大一个功效于一体，包括讲说呢，它可以保湿，它可以修复肌肤屏障。再来最后一个就是你每天晚上在那边抓，它可以有效的改善这个很痒的一个效果啦。没错，那要改善这个效果呢，非常要感谢我们这个 Dermabee 的今天的这个到来沐浴露，以及是我们的这个乳霜啦。那今天呢，我们非常荣幸邀请到我们 Dermabee 的厂商的代表，也是我们的 Miss Songji， 欢迎你。是的，欢迎你到这里 ，Welcome。
All right, could you please introduce yourself to all our audiences in Malaysia? Hi, 안녕하세요. I'm Youngji. I'm a brand representative for Derma B Cera MD Repair Cream. Yeah. I'm here today to introduce you guys why this lotion is really good and really working for. 是的，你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就是雍基系呢，它是来自我们韩国，也就是呢我们的这个 Cera MD 的这个代表哈 ，Derma B 的一个厂商代表。最重要是什么呢？今天他就是要来告诉大家，为什么我们的这个 Derma B 的 Cera MD 这么的好用啦。Right, exactly. So what inspired you to bring the Derma B into Malaysia? I moved to Malaysia 2.5 years ago, and then after 1 year I stayed here. I started feel like itchiness and dryness on my skin. Actually, Korea has 4 seasons, so during the winter time, we feel this kind of itchiness and dryness a lot. So we have very lotion specialized in this a lot. And then, Malaysia has like the always summer. The whole year is summer. So I wonder why I feel like the same dryness and itchiness. And I realized that because of the aircon and the sunlight, because I'm a mom of 2 boys. I see. Yeah, and I stayed a lot outdoor. So because of the sunlight, I feel dryness. And then the aircon is always on when I stay indoor. Yeah, that must be one reason. Yeah. Let me translate first 啊！你看哈，我们的雍基系呢就讲说，他已经是来到马来西亚住在这里呢，已经是差不多2年多了。而且呢，在韩国的时候呢，通常哈，他呢这是秋冬的时候，大家都会觉得讲说皮肤非常的干燥啦，然后会有痒的情况。他没有想到，他搬来马来西亚过后，也是有同样的一个问题，因为马来西亚呢就是一个夏天的国家嘛，我们没有四季嘛，但是为什么它也是会有这种痒的情况啊、干的情况呢？原来她是2个孩子的妈妈，然后每次带孩子出去，大太阳晒，然后再进到我们室内的时候，冷气又开到特别冷，这样子的一个温差的时候呢，也难怪她的皮肤呢又再出现了，好像在韩国这样子呢，痒，然后干的情况，所以呢，她就把我们的这个 Cera 我们的这个 Cera MD 呢带到马来西亚来啦。没错，那我们要知道说呢，就是它的沐浴露跟它的 lotion 到底就是有什么样的差别呢？我们想来问问他一下哈。Yeah, one more question we would like to ask you because in the market we have all kinds of moisturizing lotion and body wash. What's the difference to distinct between this and also Derma B set? Because usually a normal lotion, it doesn't have this structure. Because Derma B Cera MD Repair Cream has the same formula and structure as the healthy skin barrier. Yes, wow. yeah. You feel itchiness and dryness because your skin barrier collapsed because of the sunlight or the aircon, like the cold weather in winter time in Korea, like that. So to remove this itchiness and dryness, you have to solve the root problem. I see. Yeah, okay, which cool. is your skin barrier. And then this lotion actually passed a very strict test by Korean Ministry of Food and Drug Safety. I see. Oh, okay, Yeah, cool. so usually for whitening or other moisturizing function, is comparing to this solution for itchiness is kind of easier to pass, but to this itchiness problem, Right, thank you. it's very strict. The standard I is very strict. see. Thank you so much. Right. 让我再来翻译一下哈，为什么我们的这一个就是 Derma B Cera MD 的这个 lotion 呢，跟一般市面上的这种身体乳有不一样的地方呢？首先，我们已经得到了韩国药品局一个非常高级的一个认证哈，这个不是一般的认证可以得到的，因为一般的这一个身体乳呢，只是保湿的成分。但是我们这个身体乳呢，它可以非常好的修复我们肌肤的屏障。每一次我们肌肤太痒的时候，你抓了的时候，你的肌肤屏障呢已经是受伤了。所以呢，我们的这个 Cera MD 里面的这一个身体乳呢，它可以呢有很好的一个分子来修复我们肌肤的屏障，而且再加上保湿的时候呢，就可以得到韩国一个认证，讲说什么呢？它是有效于修复肌肤屏
屏障，这个呢是一般身体乳做不到的哦。真的，所以我们给大家带来这个临床实验，代表说我们的身体乳到底是有多么的厉害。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在之前水分含量，我们原本的这个肌肤的水分含量是28.8亿多%哈，但是直接过了2个星期、4个星期，直接飙升1倍，有没有40点多？而且你可以看到那个瘙痒的我们的这个呢度数呢情况呢，本来是4点多，是非常严重的哈，但是可以直接过了大概是4个星期，就是1个月的用量呢，直接减低到2.723，哇，直接减差不多一半的情况，直接减差不多一半，所以代表说敏感的肌肤或者是有这种瘙痒，长期不管是男女老少都适合使用它哦。真的，因为很多时候我们讲说哈，这种干燥啊，或者是瘙痒啊，就是很敏感的一个情况出现嘛。所以呢，当你皮肤非常敏感的时候，对不对？你用一般的这种 lotion 哈，它只能够在短时间里面让你的这个肌肤呢可以恢复一点点的水分。但是你要想一下哈，如果说呢你的这个肌肤呢，它只能够在可能说几个小时里面恢复水分的话，那后面几个小时它又恢复干燥的话呢，其实只是治标不治本哈。但是今天呢，我们给大家治标又治本的方式是什么呢？就是可以非常好的来恢复我们肌肤的一个屏障。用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式跟大家讲，就是讲说你的皮已经被你抓坏了哦，那你现在要怎样修复你的皮呢？是，你就可以用我们的这个 Derma-B 的 lotion 啦，因为一般的 lotion 是没有办法帮你恢复我们的这个肌肤的一个屏障的哈。没错，那你看一下，今天我们有2支哈，因为呢我们有2支这个 lotion 给大家带回去。再来呢，也有2支我们的这个就是沐浴乳给大家带回去的。你看我们的这个 Egenus 呢，你用了1个月过后可以下降45%，然后呢，我们的水分呢是可以增加呢40%的。没错，你看一下哈，我们按出来的时候呢，这个要转，是我们要转一下，所以你可以看到呢，我们在这个包装上面都是非常的严谨，大家不用担心说，如果有小孩子挤出来浪费怎么办？你可以把它锁死。你看我们把它挤出来的时候，那个流动性是佳，但是它浓稠之余啊，到时候我要给大家看一下它到底是多么的不黏腻哈。是的，所以你看一下哈，这个时候呢一涂非常简单的，我这样子。真的看到了吗？哇！其实它的这一个水分的含量是非常的多的，但是大家不用担心黏腻因为你这样子涂一涂，你可以看到说。整一个手呢，它是非常好的，可以完全吸收到我们的肌肤里头去的。真的，我可以证实这件事情，因为呢，我自己本身每次喜欢在那个冷气房，每次用了之后，我的那个干燥绝对不会再回来，不会像一般的那些 lotion， 你用了也要重新再涂，重新再擦。按照你的那个肌肤有时候皲裂到怎么样，敏感到哎呦，它裂痕啊、流血的话怎么办呢？什么是皲裂呢？来，我们给大家看一下。首先，我们欢迎到我们的这个严小姐，来到这里。你好，欢迎严小姐。来，严小姐，可能你可以给大家看一下你之前的那个肌肤的状况是什么？来，我们给大家看一下镜头哈。来，严小姐，你看一下，你顺便可以跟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你会有这样子的这个状况呢？你知道吗？来，我是属于来，你可以说，是的，我是属于干燥而敏感的肌肤，是干燥和敏感。对，干燥和敏感的肌肤，所以你每次都会有这种手指皲裂啊，然后呢，就是还有怎么样，脚那边也是有皲裂，是不是？皮肤容易脱皮、红肿、发痒，容易脱皮、红肿、发痒。不只是你的手指你通常比较干的地方是在哪里？脚啊，脚啊，手啊，好严重啊！会痒。你会去抓它吗？会。然后抓了过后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就是会流一些血。哎呦，流血啊，不是痛。是哦。对哈，来，那我想问一下，那你使用了之后呢，我们要给大家看一下，因为呢你是使用了我们这个 Derma-B 有一段时间了，对不对？好，来，我们给大家看一下你的这个手指，本来是从原本的来给大家看一下，在这个镜头上面原本是这样子的手指，你看到吗？有一点点的就是皲裂，不是一点点，是很多的这些皲裂啊，然后呢脱皮，到现在完完全全好了，你开心吗？当然开心。开心哈，那你用的时候呢，你感觉怎么样？滋润吗？它容易让被皮肤吸收，不油腻。OK， 容易被这个皮肤吸收，对不对？然后非常的滋润，对不对？来，再给大家看一下。好的。还有怎样呢？就是你用了过后，你先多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你用过后的感觉是什么？皮肤比较光滑，比较光滑，比较光滑。然后有没有觉得说那个痒的感觉已经是减少了，已经减少了？然后你的皮肤有没有像以前还是这么的干燥？有吗？
就是改善了很多，改善了很多哈。对，你用多久哈？大概是1个月了。1个月的时间，大家看到吗？我刚刚害！讲说4个礼拜哈就可以呢，导致我们的这个很痒的情况呢降低48%哈。那这个原理在哪里呢？首先，当你抓皮肤的时候，你皮肤抓，然后像刚才我们的严小姐这样流血的时候呢，肌肤上面呢被你抓出皮的话呢，你肌肤屏障呢已经是破了，里面的水分就会流出来，所以你皮肤就会越来越干，越来越干。当我们涂上我们的乳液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吗？它修复我们的肌肤的一个屏障，让你的肌肤屏障呢可以恢复正常，所以呢水分呢就可以牢牢的锁在我们的肌肤的底层。这样子的话呢，你皮肤呢就会恢复呢没有这么干，而且呢很多人讲说，为什么它这么容易吸收哈？你看到了吗？我们皮肤如果放在显微镜下面它是圆这样子的 ，OK？ 你会看到它的结构是这样圆的，最表皮对吧？我们的这个 Derma B 呢，你按出来，如果放在显微镜下面看的时候，它的成分看到了吗？它的这个保湿因子结构。是不是跟我们的皮肤差不多一模一样的？真的很一样就是因为呢，它们的这个结构相同呢，它很容易渗透吸收到我们的肌肤里头。再来是什么呢？今天如果你用一般的这一个就是 lotion 的话呢，它呢是这个水包住油1层罢了。但是你可以看到吗？我们的水呢包住油，再用水再包住油，再用水再包住油，这样子的话呢，其实上面蒸发了，下面还有；上面蒸发了，下面还有。所以呢，这样子的话呢，它就可以提供非常久的一个保湿效果。平常的这种 lotion 呢，可能1个小时过后水分就蒸发了。但是呢，我们呢可以高达14个小时那么多。哇，这么厉害！所以我们大家想要有像韩国的美眉我们那边的美眉或阿基玛或阿祖玛都好呢，她们肌肤那么的这个柔滑，她们4季都是皮肤可以这么的滋润的话呢，一定要把我们这个 Derma B 带回家。朋友们，我们从韩国自己远道而来，飞到这边来哈。我跟你讲，这个呢，不管是你身体痒或干都可以使用，绝对是看到一个非常好的效果。而且我们给大家是400 ml 2瓶的这个身体乳液 lotion 啊。OK， 1罐就要86令吉，外面是卖2罐的话是多少钱？172。但是今天我告诉你，你只需要付上139，我们还要送你另外2瓶，也是大瓶的400 ml 乘以2瓶的这个呢，我们的这个沐浴露就是我 body wash， 这个外头卖1瓶也要68令吉了，就是总价是136。但是今天你不需要付308，只需要139，还免费运送到你家。朋友们，如果不要有那个皮肤在有这个瘙痒或者是干燥的情况的话，肯定要把它带回家哦。如果你是敏感肌肤的话，这个也是同样可以使用的而且呢，仅只需要139令吉而已。限量套组，赶紧拨打我们的热线0326320808，或者是直接 scan QR code 上网抢购吧。今天带给大家我们的 K Beauty 超值的双套组。首先有给大家我们的这个身体乳就连是敏感肌肤都可以使用的身体乳2瓶，等同于说有800 ml 这么多。是的，你要知道市场价这2瓶就要172，没有在开玩笑哦。但是立马节省33令吉，再wow show买2送2，只需要139令吉。是的，送2在哪里呢？就是送给你我们同样是抗敏、强效、滋养的一个修护沐浴乳，也就是拿来洗身体的也是有2瓶400 ml。洗了过后再擦上我们的 lotion， 就不会这么痒喽。真的，而且你使用我们手机应用程式就是订购的话呢，可以获得5%的 wow cashback， 相当于下次购物就有7令吉的折扣了。你是我们的 VIP 的话，还可以高达9%当然，新马的朋友一步都不用踏出门，我们直接免运费送到你家门口去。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啦！为什么我们会把韩国的这个 Derma B 的 Sera MD 的一个就是乳液带到来马来西亚呢？刚才我们的厂商Yongji已经讲过了，是的，因为呢在韩国呢，他们是有这个春夏秋冬的，进入秋冬季节的时候呢，每个人身上都会变得非常的干，所以呢，韩国在制造乳液这一方面是专家来的，而且呢，不是只是制造一般的乳液是我们这个乳液呢，已经是通过韩国这个药监局最高的认证是什么呢？就是讲说它是有效可以恢复还有修复我们的肌肤屏障。
什么是修复肌肤屏障呢？你每次皮肤痒啦、皮肤干啦，就是你皮肤的表层已经是破掉了、坏掉了，所以里面的水分一直流出来。那我们这个 lotion 呢，它可以很好的修复，帮我们就是把它建回那个堡垒这样子啊。哇，这么厉害！这样你的水分呢就可以留在你的肌肤里面的时候呢，就非常的保湿。对，而且呢，它这个不是一般 lotion 可以得到的。是，而且说起这个，我告诉大家，这绝对是没有10种的有害的这个物品在里面的哈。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有害的成分呢，其实很多外面的 lotion 都有，代表说香料啊、矿物油啊、着色剂啊等等呢。我们知道呢，在我们这个 Derma B 里头是绝对没有这样子的这个香料，代表说呢，对于就是我们不管是你真的是长期敏感的朋友，这边痒那边痒，或者是老人家每次躺在床上都讲我怎么样洗怎么样痒就是一直抓到流血。你把这个买回去给他们，就可以解决这个烦恼。我本身佳琪跟 Victoria 平时都一直在用，我们是觉得对我们的肌肤除了是滋润多了之外呢，健康了非常多。是的，而且我自己觉得是什么呢？很多时候我们的这个妇女到了一个时期的时候，身体不是会热，然后呢就会全身开始痒，对不对？是的。还有呢，痒到晚上的时候呢，都根本不能睡觉。甚至是呢，今天好像我们严小姐这样子她是亲身经历来跟我们讲一下。刚才你有跟我讲说平时你痒的地方就是你的手指啦，还有另外一个地方是哪里？脚啦什么时候开始的从小就有了。然后呢，你就是会去怎样就是会去抓它还是什么的？痒的时候就会去抓。然后抓了过后会怎样呢？流一些血咯。流血啊！然后你有做什么东西去就是帮助缓解它、改善它嘛？以前的时候买不同的产品是然后怎样呢？会怎样呢？用了过后就比较油腻比较油腻，然后你就不喜欢用对然后你就没有用啦可以这么说。这样现在遇上我们的这个，大家来看一下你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手指甚至是可以干燥到这种情况。其实你可以看到包括讲说呢，手指背后啦，然后呢手指甲边缘啦，包括讲说你的大腿啦、小腿啦，很多时候你抓的时候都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是的。来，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的这一个，就是这个手指，完全就已经是恢复了这个非常棒的一个情况了，有没有？太平滑了吧！而且你看整个双手就是非常滋润。你跟我讲你前期是这样子的我真的不敢相信你全靠是用这个 Derma B 对不对，严小姐？是的。对哇哦！你用了我们 Derma B 过后，跟一般的这种就是 lotion， 你之前用过 lotion 最大的不同的地方在哪里？你觉得？就是比较不油腻，然后容易被皮肤吸收。是。然后你用了大概几个礼拜过后，你发现你的这个很痒的情况是有这一个就是就是大大改善了用了大概多久？1个月。只是1个月而已然后你现在还会讲说晚上这边抓吗？不会了。不会了而且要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说你之前讲抓到流血的。干到裂你看惨这个很多老人家都会有这样的情况的对，老人家你不要给他干到裂，或者是不要给他一直抓，不要给他流血特别是这样子我们要舒服的话呢，绝对你看到吗？现在那个手指是完全是。哇，我跟你讲，像那个18岁的手指这样子很开心，对不对？所以呢，你看一下今天我们这个严小姐就是亲身的一个见证啦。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呢？我们给大家的这一个套组呢，除了讲说有 lotion，今天也是要送给大家，就是清洗身体的一个沐浴露没错的。清洗身体的一个沐浴露呢，你可以就是在冲凉的时候先用它来冲，然后呢，你就可以保持身体的一个湿润度。没错。再来过后是什么呢？洗了过后 ，OK， 抹干净身体了过后，再用我们的 lotion 因为很多的人不懂对，就是呢，你在洗身体的时候你的肌肤的水分已经是被带走了。是的。因为你可能用肥皂等等的，甚至是我们有时候在这个就是一般的冷气房里面啦，还是晒太阳啦，你看一下皮肤干到。水分只有20.3而已，是。然后呢，我们这个油分呢是31.6，是的。所以今天呢，保湿就从我们这个洗身体开始，每天冲凉的时候
用我们送给大家的这个沐浴乳 ，OK， 非常简单的方便，而且你看到吗？你看啊，我这样它的那子一棒个水质哈，哇哦它不是那种呢，就是很浓的那种的，对，它不浓，它流动性它很非常的多温和，而且我告诉大家哦，虽然是它没有上镜，是不是？因为我觉得说它那个成分呢是非常天然的嘛，而且我们经过这个 lab test 这样子的哦，所以它的味道是像 baby 的味道的，你知道吗？而且你看啊，我把它呢就是洗在我的双手之后呢，很多人我们都会担心说，如果这是起泡泡会导致你的这个肌肤非常的干燥，但是你要知道，我们是这个 Sarah MD 呢，它是保护屏障的，而且里头的成分呢，它是跟我们肌肤的屏障是一样健康的成分哦，所以你看到吗？那个泡泡就是结果就直接就是冒上来之余呢，敏感肌肤都可以使用，而且它除了是消除那个所谓的肮脏之外呢，它其实是可以让我们的这个肌肤呢，就是更加的保湿、更渗透的，对，因为呢，保湿很多时候我滋润。们讲说，一般的这种哈，就是 body wash 啊，或者是肥皂啊，它除了带走我们的这个肮脏东西的话，它连水也一起带走了，真的所以你皮肤就越来越干。但是我们这个呢，你不用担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里面有4大的主要的保湿成分，包括讲说呢，我们的这个 vitamin B5。这个呢，在我们的这个就是护肤品里面也很时常用到的哈，神经酰胺同样也是保湿很重要的一个元素之一。再来，我们也加入2种不同的这个油，也就是乳木果油以及这一个呢就是葡萄籽油，都是可以帮助增加身体的一个保湿的情况。而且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呢？今天不需要用太久哈，你只需要用仅仅的1个月罢了。如果说你有面对就是皮肤干燥的问题的话，你看从水分28%，再直接呢4个礼拜过后，直接升到了48%，哇，所以呢这么厉害！总成分呢是增加了48%那么多。然后呢，你很痒的话呢，我们这个呢之前跟之后呢，直接是降下了45%，哇所以水分提升了，你的痒的部分呢降低了，所以你皮肤就会变好，哇就不会天天有这种干燥的皮啦，然后脱皮啦、裂啦，然后死皮，你要这样扒啦，对不对对？非常的麻烦。不用这么辛苦，而且告诉大家，我本身自己用了1次啦，我的全身上下，你说我背后啊，很多时候很痒的，它直接就是消除了痒，而且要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滋润程度，直接飙升了44.9，就是飙升了1倍，而且油性直接下降24.0，所以你想象看一下，洗澡都可以让我们的肌肤这么的滋润，它都在做这个修复那个屏障，难怪为什么你看到我们严小姐的这个肌肤呢，越用越平滑，越用越就是有水分，就是这个原因了。是的，所以我讲说什么呢？今天呢，如果是要你自己用的话也 OK， 如果是要买给妈妈用呢也是 OK。家里呢有敏感肌肤的朋友、小朋友都可以来使用哈。70刀已经卖出去了，谢谢大家。今天的139令吉呢，马上拨打我们的热线03230808，或者是 Scan QR Code 上完抢购吧。超值的双套组，来自我们 Dermabee 的看敏创效强效的一个滋养修复身体乳，有2瓶，各400ml 1瓶。是的，那么多了这个双套组呢，而且市场价呢，你外面要买2罐要172令吉，但是今天你立马节省33令吉，买2还要送你2瓶，只需要139。来看一下送你是什么东西呢？你看一下哈，一共带回4瓶东西哈，2瓶我们的身体乳，也就是柔身，再送给你2瓶我们的这个沐浴乳，也就是我们的 body wash，同样也是可以达到抗敏以及保湿的效果。是的，哇，超值得的！而且你使用我们手机应用程式购物，还可以得到58%的 Wow Cashback。下一次呢，你购物就有7令吉的折扣了。是的，当然西马的朋友呢，我们是免运费送到你家门口去的哈，所以呢，要买给老家的爸爸妈妈，每天他都在抓这边抓那边很痒的话呢，对呀，这个就可以非常棒的一个改善他们的一个情况啦。上网抢购吧，当然更加快速。第2天起床的时候就会感觉皮肤有点干燥和不适，所以我就开始使用了晚间乳液。但是之前我用的晚间乳液呢都很油腻，用了过后都会感觉黏糊糊的，好不舒服。但是自从我用了 Dermabee Sarah MD 的产品过后呢，就没有这种感觉了。它的质感和密度非常好，很容易吸收，而且不会有黏腻感。它的成分天然，非常保湿和滋养。现在我和我的老公都一起使用了，他的干燥肌肤也有所改善了。真的，我跟你讲，很多时候呢，我们天气太热，对。
身上哈都会长满那种小痱子哈，然后你就会去抓红它，这样子的嘞。也是会有这样的情况是吗？会呀，然后有很多时候晚上睡觉的时候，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背后啊、全身上下都会非常的痒。然后呢，就是讲说我们开车的时候，妈妈现在都喜欢载小孩嘛，我也是遇到这个状况，我没有载小孩，但是我出去外面大热天会晒到我的手红红这样子，然后每次我就觉得很烦，用普通的 lotion 啊，或者是所谓的一些手工芦荟啦，其实有些时候没有办法真正的是解决这个问题。而且有时候很油啊，很油，而且我跟你讲啊，我就是用了之后我就不能再驾车，我不能再就是滑手机，对，全部会滑下来了。对，但是我遇到 Derma B 过后，我跟你讲，我就是真是快乐是神仙，真的很容易吸收。我自己也是非常喜欢这一个lotion 哈，为什么呢？首先之前我不是去海边吗？海边不是有很多那种 sandfly 啊，就是那种蚊子咬到你全身上下都是很痒啦。哎，首先那个很痒，然后痒了你不是会抓咩？是啊，抓了过后你皮肤不是会脱皮咩？真的，我跟你讲，我就试用了我们这个的 Derma B，哇，那个痒的情况哈，隔2、3天就没有了。最重要是什么呢？你抓伤的那个地方哈，就是有死皮啊那种粗粗的地方哦，2、3天过后它变成滑掉嘞，就是你肌肤屏障呢已经是被修复了。所以我们今天一定要跟大家说一下，我们这个 lotion 跟一般的 lotion 它是有很大的差别了。为什么呢？其实我们这个 lotion 哈，在一定程度上面它是算药用 lotion 哦，药用的，所以就是他们讲说有这个 KFDA，FDA 就是所谓的美国的那个我们的药剂的国际认证。这个国际认证哦，其实不是容易拿到的哦，而且特别是我们要特别是有那个所谓的抗敏感的那个症状，都已经证实出来它是有效的了。是的，而且呢，我自己是要跟大家说一下哈，因为呢，韩国在做这个 lotion 方面哈，真的是专业的哈。为什么？因为韩国呢，它是有4季的，秋冬的时候，很多人就会面对呢皮肤极度干燥，然后皮肤脱皮，然后皮肤又皲裂，再加上什么呢？又很痒的一个情况，所以呢，他们就研发出了我们这个 Derma B Sera MD 的这个 lotion， 而且你看到吗？今天一整瓶400 ml 这么多哈，我们有2罐嘞，你带回去的话就是有800 ml。你可以看到吗？你用了过后，仅仅1个月的时间，你的痒的情况呢是可以降低几乎一半，45%。你的水分呢是可以直接呢上升到48%。这个是有认证的，看到了吗？我们 Global Medical Research Center 不是用嘴巴讲的，已经是有我们的这个 dermatologist 来直接呢带回去的。而且呢，这么一大罐哈，你可以带回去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因为呢，它是这样子按的一个情况啊，你每次的一个用量很省罢了，其实我也不用多，而且我觉得它非常容易推开，最主要是哈，我觉得说你看到吗？它虽然是讲说非常有厚这样子哦，但是它流动性佳，我们把它推开，它会直接化水吸收到你的肌肤，你不会有黏腻感，你也不用重复涂几次，但是都可以确保你的这个肌肤有这个修复的这个功效，而且很滋润的。各位观众朋友，我们这一个里面没有色素，没有香料，没有任何添加的一个防腐剂，还有我们的这个化学物品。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呢，你如果是敏感肌的话，你都可以使用，包括讲说我们这些就是很干的地方啊，那边然后每次黑黑的地方你都可以这样子涂下来，你可以看到吗？直接是非常快速的吸收，然后呢，它的这一个就是不会黏腻的哦，它是非常的轻盈的，所以呢，当你涂上去的时候，它只有轻盈感，以及呢水分增加感，它没有油腻感。是，而且我要建议就是很多我知道新手妈妈都会讲要用最天然的，用最好的哈，因为我们要抱宝宝嘛，不要敏感，不要有太多的那个化学成分。这个有10种，就是没有那种10种那个有害的化学成分，就比如香料等等等，还有那个我们的防腐剂在里头。而且最主要是我们跟大家讲嘛，它是抗敏感的，我只是凭口讲，真的是没有这个效果的，但是我们有证据给大家，它是适合1家大小使用，而且有临床的这个呢证明，对于敏感皮肤没有刺激。就你看，我们有这个 certificate Skin Mat 都给你啊 ，Skin Mat 是什么呢？肌肤的那个所谓药性的这个测试哈，它是没有没有那个所谓的这个刺激性的，而且最主要是还要跟大家讲，就是呢，我们有韩国食品药品的安全部，就是 FDA、KFDA， 这个是很难拿到的，但是我们都拿到了，而且我们通过的这个功效跟作用呢，告诉你是有这个
呢，恢复皮肤屏障的功能，改善瘙痒等等等的这个症状。所以你躺在你那个床上呢，病床上呢，就是我们讲说老人家都好啦，好像大人小孩每次有全身瘙痒的，不要只是帮他涂那些什么油啊，或者是那些没有证实的东西，或者是很多化学的东西，这个是有效止痒的，而且我们是人证物证都在场了，朋友们，你不买白不买，你就是白白就是烧了钱去其他地方买就很贵了。而且呢，139令吉今天是有4罐让你带回去哈，再加上我们的现场呢有我们的严小姐来做认证，你可以看到哈，这个呢就是4个礼拜之前呢，她呢拍下来她手指的一个情况，看到了吗？是非常非常的干的，哇，很夸张啊，连那个指甲也直接就是裂开嘞。看起来变老了很多，是不是？那个手的那个情况啊，包括讲说这个指甲边缘啦，然后还有你看到这些吗？全部地方都是脱皮的，干到脱皮的。但是我们请我们的严小姐现在手举起来，放在我这个照片的旁边。你的手现在举起来啊，你看到了吗？年轻的手好吗？这种是18岁的手，这好像贵妃手这样子啊，贵妃手哎，真的。所以呢，从这样子哈到这样子呢，仅用了4个礼拜的时间。我想要问一下严小姐好了，严小姐，我想问一下哈，就是你平常的时候啊，就是用手每次是不是会去做一些可能家务的时候啊，如果手啊很干的时候，在做家务会有怎样的一个情况？是。所以你洗呀，甚至是对你之前在没用的时候遇到什么情况呢？会脱皮、脱皮、红肿，甚至是怎样呢？可能说你的脚那边刚才也是讲说很干的一个情况，然后你去抓它，对，会怎样？是这样子的话，那我想问一下哦，就是你用了这个过后4个星期嘛，对不对？然后它其实对你的改善是什么？你觉得有怎么样的一个功效呢？就是没有脱皮了。哦，没有脱皮了，没有脱皮了，然后。比较滑吗？比较光滑了，比较光滑。然后我想问一下，这个 Combat 跟我们这个 Derma B 的嘛，跟外面你一般用的这个我们所谓的 lotion， 它有什么不一样呢？它就是容易让皮肤吸收。哦，容易让皮肤吸收。外面的那种 lotion 是怎样的？就是擦了会比较油腻。油腻，就是你做工就不方便咯，对不对？但是外面的那些 lotion 你擦了过后，它有解决你那个痒的一个问题吗？就比较少，比较少一点啦。所以呢，我们这个呢，就是你用了4个礼拜过后，就有改善的一个情况，对吗？是的，是的。好，我们今天呢非常谢谢我们的严小姐啦，因为呢4个礼拜的一个时间哈，其实呢用的钱也只不过是139令吉而已。真的，你要想象哈，平时呢可能说皮肤敏感啦，甚至是呢皮肤呢很痒的时候，你还要去看那个专科医生的话，300-400块是跑不掉的，对不对？对呀。但是今天给大家的 Derma B 呢，首先安全可以来使用，因为里头呢没有这种呢有害的成分。是的，没有香料啊，没有这个我们讲说10种有害，但是呢它是非常的这个广泛使用于化妆品的成分的。很多人不敢跟你讲的，因为他们里面这些一定要有，因为有这些你才能就是创造我们的这个就是护肤产品啊，或者是我们的乳液都好。但是为什么我们敢跟你讲，连敏感肌肤、老人家的小朋友或者是妈妈的肌肤都可以使用，它没有这个伤害的这个肌肤的这个成分的呢，用起来会更加的安心。而且告诉大家，今天我们这个套组真的是非常的划算，你在外面肯定找不到。你看你是要在我们这里呢买到优惠的价钱，还是让人家去外面贵的买到哈？你知道这个韩国非常非常有名哈，一瓶要86令吉的我们的这个 lotion 乳液呢，就是一瓶就有400 ml 那么多。今天给大家2瓶，2瓶市场价是要172，但是我们直接扣给你变139，这样子还不够哦，还要另外再送你我们同款也是非常滋润的这个沐浴露，同样也是400 ml 一瓶，给你2瓶啊。这个2瓶外面卖了136，平时这个套组是要308，今天只需要139，太划算了。看到了吗？你比外面买原价2瓶已经是便宜了，还要再送多2瓶这一个呢身体的沐浴乳给大家，你又赚到了。今天呢直接2瓶带回去呢是有800 ml 这么多，只需要139令吉。今天是直接从韩国带过来，所以我们的这个套组真的没有很多哈。赶紧呢拨打我们的热线0326320808，或者是呢直接 scan QR code 上网抢购吧。今天带给大家来自我们韩国的 K Beauty， 也就是
就是我们的 Dermabee 抗敏、强效、滋养、修复的身体乳，有2瓶，一共有800 ml。是的，这个是我们的这个 lotion， 你要知道市场价是要172，但是今天你非常的幸运，在我们这个 Wow Shop 呢，你可以立马节省33令吉，买2瓶还要送2瓶，只需要139令吉耶。是的，送多2瓶哈，不是送 lotion 啊，因为怕你 lotion 太多用不完，对不对？我们送给你 body wash， 也就是沐浴乳，同样也是2瓶，每一瓶400 ml。是的，而且你使用我们手机应用程式购物的话呢，可以得到5%的 Wow Cashback， 下次你购物就有7令吉的折扣了，节省更多哦。是的，当然新买的朋友，我们是免运费送到你家门口去的哈，千万不要错过这个良机，赶紧上网抢购喽。那今天我跟你讲，千万不要走宝哈，因为如果你有身体痒的问题、身体干的问题，快点买回去。来自怡宝的 Madam Liu， 78岁的你买了2套回去，谢谢你！哇，太厉害了！而且我觉得 Madam Liu 买回去哦是非常的明智，为什么？因为很多时候老人家哈都会有这个呢，我们所谓皮肤干燥的问题，但是他们不讲，他们就跟你讲没关系啦，我爬一下就好。可是啊，你看他越爬，他们手就会怎么样？开始脱皮、红肿、流血。你要知道，老人家能够流血或者是那个皮肤皲裂是多么恐怖的事情，因为很难修复的。真的，因为皮肤哈已经是干到一个程度了，过后你再去抓它的话，皮肤抓破了过后，对不对？它就会出现那种疤痕，然后疤痕了过后，对不对？它颜色就会沉淀，然后就变成难看的老人斑了，对不对？所以呢，今天我们讲说要怎样修复肌肤屏障呢？一般的 lotion 是做不到的，因为一般 lotion 只能够帮你做到保湿而已。可是今天呢，我们除了做到保湿之外呢，我们给大家是修复肌肤屏障，这个不是用口讲的哈，这个已经是得到韩国 KFDA 的一个认证。所以呢，它可以证明讲说，它除了保湿之外，又可以修复肌肤的一个屏障。对啊，我告诉大家，这个真的很厉害，因为它有这个 Sarah MD 的我们所谓的这个科技这个你看133套已经售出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这个科技只有真的是在韩国因为他们是对于美妆这个方面有很大的研究，他们就是能够研究出来抗敏感，又能够呢对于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双手的干燥呢，做于这个所谓的防护，以及是有这个滋润感的。而且我跟你讲，我真的是有打电话去问我韩国的朋友，我讲你们在那边你们这个Dermabee 是不是有卖呀？他讲很好卖然后他就问我多少钱，我讲139，就是买2送2。他讲你可以帮我订10罐吗？我明年要从韩国飞回来的时候呢，我想买回去，因为真的是那边是畅销到爆的。为什么呢？因为呢，我们这个韩国呢，它是4季国家，所以呢有秋天有冬天。当然进入秋冬的时候呢，他们都非常注重这个肌肤保养。为什么？因为肌肤一定会很干的 ，OK？ 所以呢，韩国才会研发出呢这个呢对身体痒、身体干的一个 special 的身体乳。如果讲说你接下来有想说中国要去中国，冬天的时候去哈尔滨啦，去北京啦，这些都是呢天气极度干燥，然后很冷到皮肤会干、会裂，然后会痒的一个情况之下呢，你把我们的这个 Dermabee 一起带去，因为呢我知道讲说很多老人家他都是晚上痒到一直抓了过后睡不着觉，对不对？有时候痒到醒过来啊。哎呦，但是一般呢，你用那种风油他们有时候会用风油吗？真的用风油很伤皮肤我跟你讲，而且呢，你皮肤是不会好的。是。所以我们这个 lotion 呢，它可以呢让我们皮肤的这个表皮变好，然后呢，这个水分可以锁在我们皮肤的底层。对，聪明的你买多几套送人也好，或者是你跟他讲，我去韩国回来买这个纪念品给你都好，便宜到呆呀！朋友们，为什么你要选择我们的这个 Dermabee？ 为什么它这么有效？为什么它比一般的这个 lotion 来得非常的好？因为呢，它里头呢就是有这个 MLE 的这个技术，它是复制了皮肤的这个脂质屏障的结构，所以你看到它的这个结构就是因为你看我们 Dermabee 里面有的东西呢，它的这个原子结构呢跟我们皮肤是相像的，所以一起混合在一起的时候，它更容易的吸收，更容易的复刻，更容易的恢复你的这个肌肤。而且呢，它有多层的这个乳液技术修复呢。什么是屏障的受损呢？屏障的受损就是你知道吗？就是我们看到姐姐看到那边吗？手脱皮晒到太阳干随着那个年龄的增长呢，就是你这个屏障开始受损了，就是我们的这个水呢就一直流失。但是我们有这个 MLE 技术呢，就维护着、保持着，所以修复连你的这个老化的皮肤呢，都可以直接就变成年轻。是的，而且我们
们有证明哈，这个临床证明哈，就是你用了这个1个星期之后呢，我们的乳液呢，那个水分是直接飙升了48%。身体痒的朋友，不要再用什么风油或其他的不认真的东西了，直接把它用起来，直接4个星期过后呢，会下降1半的这个痒指数，有些人甚至是没有这个痒哦。我跟你讲哈，最重要是什么？今天你可以用身体乳，也就是 body wash。先冲凉 ，OK？、这个冲凉的时候呢，你可以呢就直接这样子，你看到吗？它是非常的水性的，是看到了吗？哇，那个流动性很佳哎，而且一点香料都没有哎。是的，所以呢，这个呢就是非常好的一个情况哈。然后呢，我再用这一个就是泡泡棉这样子搓。非常多的这个泡沫，你看一点点罢了。而且你看它的泡泡是非常的柔嫩细嫩的哦，它不是像外面制造你的皮肤的那个干的泡泡。是的，所以呢，只需要一点点，然后呢，很棒的地方是什么呢？只需要这样子轻轻的清洗过后哈，你的肌肤呢，首先它是恢复了这个非常湿润的一个情况哈，然后呢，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今天呢，把这一个这样子洗疗过后，对不对？因为大家都知道嘛，我们女人一定是这样的，对啊，洗疗过后哈，你会觉得讲说，哎呦，不够滋润呢。再来涂一下我们的 lotion， 看到了吗？所以我们今天是一 set 给大家的哈。lotion， 你看，轻轻这样子脱开，非常的水嫩。哇，真的，它直接化水，它不会像一般这样子啊，越用越油，有没有？真的，而且最重要是什么呢？你看这样涂了过后哈，我要给大家做一个测试好了。是的，因为很多人讲说 lotion 哈涂了哈，我手黏黏的、油油的，我不喜欢涂 lotion， 每次都是这样子哈，涂了过后我抓手机啊那些啊，抓哪里哈都抓不到的。OK，来大家看一下，我这个是什么？吸油纸哈，我这样子放上去。好，噔噔噔噔，你看到了吗？哇，完全就没有丝毫的油分在上面，一点点啦，那个是我肌肤的一个油分来的，所以呢有非常好的一个保湿效果，但是它没有任何的油腻感啦。是的，而且我们这个是来自韩国的这个套组，为什么你要买呢？因为外面你现在可以不相信我，你可以上网查一下，外面多少钱一瓶呢？我们的这个400ml 的抗敏感强效滋养的这个身体乳呢，就是400ml哈，就要86令吉，但是2瓶就是要172，但是今天你不需要172。把139呢就可以买到了，最重要是还要另外再送你哈，我们这个呢沐浴露也是2瓶400ml 的，总共800ml，这个总价值就要308，但是现在139就可以把这个套组抢回家了。从308哈，直接让你用139令吉带回去，你可以带回去的是这个乘2哈，包括讲说呢 ，lotion 有2罐，我们的 body wash 也有2罐。等同于讲说，今天呢是1600ml， 让你带回去，只需要139令吉而已。我跟你讲，这个哈，我之前去韩国买啊，都没有这么划算。韩国的话，你还要托运回来，这个行李超级无敌重了，对不对？所以我跟你讲，真的很适合家里的妈妈呢，或者是家里有敏感肌肤的朋友来使用。哇，什么188套已经售出了，而且我听说 Cheras Joanna 直接买了2套，谢谢，你真的很聪明，谢谢你。我跟你们讲，你不买，你等一下肯定会睡不着。为什么？你身体又痒又干，而且你外面买你要伤钱包又伤心。但是你现在把这个买起来哦，是绝对非常的划算，139买4瓶买回去。我跟你讲，你分分钟你现在买的是广告价，你把这个我们健康的这个肌肤滋养，把你那个老人家不用再做身体，小朋友不要做身体，又有敏感肌肤的朋友，你每次没有什么沐浴露，用什么 lotion 的不适合，把这个买回去是绝对没有错的。Everybody， 我再来强调一下，我们的 lotion 跟别人的 lotion 是不一样的哈。我们的 lotion 呢算是药用 lotion， 但是里面呢是非常敏感的肌肤也可以使用的。保湿可以帮你保湿，修复肌肤屏障已经获得了 KFDA 的认证，而且是抗敏的。再来可以有效帮助我们缓解又痒又烧的一个情况，只有我们 Dermabee 的一个 lotion 才可以做得到。所以呢，赶紧呢在节目结束之后，继续上到我们的网站来抢购啦！天天精彩，天天哇！